哎呀，你不要紧吧，。是用五个手指头，为什么只有三个手指印呢？菊英，是不是你看错了？没有，我亲眼见到哥哥受了重伤，已经不能动了。黄飞鸿把哥哥压在桌子上，还想再施毒手。尹林，是不是黄飞鸿暗算你？现在黄飞鸿在哪？我跟他交手的时候差不多打倒他了，但是哥哥突然间晕了，我急着救哥哥，所以就顾不得抓他回来。黄飞鸿一定在自己的武馆。那就行了，各位兄弟，我们就找他出去。不要去，我跟黄麒英交情很深，他的儿子怎么样不懂武林规矩，我一定会找黄麒英问个明白，不准你们轻举妄动。还不快点替尹林服药。哦。